等一下，那你几时办呢？我都想参加你们婚礼，都没参加到。你们就等啊、婚前二十一天的第二集，那时候我来客串，你要我做什么我都做啊。然后在那边帮我唱《只对你有感觉》啊，唱歌这个你就啊，我们一起唱，OK。对，跟你什么都 OK。对。我问你，那你 Max 跟 Nene 要当花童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对啊，他们应该是会当花童吧，我觉得。所以你什么时候要生？哎，三个月内不能说。你打算生了是吗？你赶快再生个小女儿啊，让我儿子来追你啊。我们婚纱照都自己拍哦，你相信吗？真的假的？都在我们的家里拍，全部都是 DIY 的。丽应该比较有经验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他之前有拍过，可是那个艺术照跟结婚照不一样啊。你婚礼是在台湾办吗？我们有在讨论啊，对啊，有在讨论。本来想说看要不要去一个，比如说一个小海岛，然后可以邀请一些好朋友、家人这样，就比较少人这样。对啊，不然这样好了，到时候我就去文莱办。海岛、哦、你看如果我飞到文莱办的话，你们又更方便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只是说天气比较热，看你要不要天气比较热。像我们这一次我们要办，天气很热，我觉得也是一麻烦、会流满身大汗，对不对？那你们要就脱啊，脱光啊。你看练那么久就是要脱啊。对，所以我在家里是被虐待了。对，啊，不会啊，你看起来还是很壮，没事没事，你不要啰嗦就好了。你娘没关系，有时候有一点啰嗦。哦，你也知道。怎么样？那你的婚礼到时候你会录下来给我们看吗？对吧？对。好啊 ，OK 啊，那么祝你们婚礼顺利哦，对，到时候要给我看一下哦。对，这一次不好意思啊，不能邀请你们过来，本来想邀请你们的，没问题，等你们来我的，好不好？或我们一起再见，再办 ，OK， 好，来 ，OK， 好，拜拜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嗯。